钢化膜、水凝膜、类纸膜、AR 膜，到底哪个才最适合你的 iPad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乔西。自从上期发了 iPad 选购建议之后呢，后台真的有一堆兄弟姐妹们问我 iPad 配件到底应该怎么选。那今天呢，我就把市面上所能见到的膜都买回来，给大家进行一一的测评。同时呢，我会对这些膜的优缺点进行分析，最后呢，会给出这几款膜的购买建议。那话不多说，我们就马上开始吧。首先呢，我们来测评类纸膜。在这里我要说一下，我是不喜欢任何类纸膜的，因为 iPad 的屏幕它本身就很清晰、很细腻。现在市面上普通的类纸膜贴上去都会多多少少有损 iPad 的清晰程度的。那就好比你买了一个 4K 电视，却用出了 1080P 大颗粒的一个效果，就把 iPad 屏幕的最大优点给完全泯灭了。第二，类纸膜用久了，它会一定程度上磨损 iPad Pencil 的笔尖。大家知道 iPad Pencil 的原装笔尖它还是比较贵的，如果你买其他品牌的替代笔尖，它会发生断触的情况，搞不好还会损坏 iPad Pencil。我在这里绝对不是危言耸听或者给大家制造焦虑 ，B 站上有很多这样翻车的视频，大家可以自行的去搜索一下。所以相比于普通的类纸膜来说的话，我更推荐的是这种可以随时拆卸的类纸膜。如果你想要写字或者记笔记的时候呢，就把这个类纸膜贴上，不用的时候再把它取下来，这样你在打游戏或者影音的过程当中呢，也不会损害 iPad 的一个屏幕细腻效果。当然，这种可拆卸的类纸膜呢，也不是没有缺点。如果你的 iPad 保护壳是翻盖的话，有可能在你翻开它的过程当中呢，会把它一起给吸起来。接下来给大家测评的呢，就是这个水凝膜。先说一下它的优点。那水凝膜相较于类纸膜来说呢，它的清晰程度是更高的，而且呢，它是写字会有阻力，不会损害笔尖。那我老款的 Air 3用的就是水凝膜，那我新 iPad 到之前，我就给自己又买了一张水凝膜，但用了这么久，它的问题又随之而来了。第一点就是它非常难贴，水凝膜它是软膜，而且我贴的这个气孔也不知道为什么一直消除不掉，不知道是膜的原因还是我自己没贴好的原因。后来呢，卖家又给我补寄了一张，但是我已经找到更好用的膜，我就不想贴了。那第二点呢，就是大家可以看到我的 iPad 保护壳就是这种很便宜50-60块钱敞开式的壳，我是不喜欢任何有翻盖式的设计的，因为我喜欢我的 iPad 可以随手即抓即用，但这样抓来抓去，这个屏幕上的指纹问题真的非常的严重。而且现在的 iPad 不管是 Pro 还是 Air 5，它都是全黑一体式的一个设计，所以它的指纹问题在这种屏幕上就会显得更加的突出。在指纹很严重的情况下，你再配合上可拆卸的类纸膜，它就会更糊。如果你不想那么糊，使用前还需要再清理一下屏幕，然后再贴这种可拆卸的类纸膜，就很麻烦。第三点呢，就是反光很强，这个是一直以来都会存在的问题。我的 iPad 的使用场景呢是在书桌上，那么可以看到我的头顶就是一个台灯，所以你可以看一下这个反光，使用起来真的很不舒服，好心情一下就没了。而且不仅是台灯，你在白天任何场景下使用，它都会有一个反光的一个折射，这样无论你是在做笔记、学习还是影音娱乐的时候，反光很强的话，使用起来或多或少都会有那么一点点不舒服。毁灭吧，赶紧来！接下来给大家测评的就是钢化膜。我们先说一下钢化膜的优点，就是它很硬，它非常好贴。这个钢化膜的厚度呢是在0.3毫米。如果大家和我一样都是喜欢用这种半包围的壳，喜欢把这个 iPad 放进包里，同时你的包里还要装一些钥匙啊、化妆品啊、口红啊之类的东西的话，那这个钢化膜在防刮方面做的还是很不错。那但是它也有缺点哈，大家可以看到它这钢化膜这个地方它是有缺口的，所以这个摄像头的位置它就是防护不住的。第二点呢，就是钢化膜它真的很滑，它没有水凝膜的阻力 ，iPad Pencil 在上面写字的话容易打滑。如果你不买可拆卸的类纸膜的话 ，iPad Pencil 在钢化膜上面的使用感不是很好。那从其他方面来看呢，钢化膜和水凝膜一样，都会存在指纹重、反光强的情况。钢化膜如果配合上类纸膜，因为钢化膜它本身就很厚了，可拆卸类纸膜它也有一定的厚度，两个加在一起它就更厚，可能还会发生断触的情况。现在只等尊上一声令下，我就攻进去。不是很贴合，这随便就能翘起来。最后呢，我们来测评一个比较贵的一个 Air 膜。首先呢，也是先说一下它的优点。它的优点呢就是非常的薄，它的厚度呢只有0.175毫米，和钢化膜对比呢，它薄了快一半。那我们在同一个光源下再来对比一下 ，AR 膜它的反光是更加弱的，而且这个反光的效果也更加柔和一点。
那我们这边看钢化膜的这个反光就比较的强烈。指纹的问题呢 ，AR 膜它要比其他的几款要更加好一点，因为它有特殊的疏油层，可以让指纹问题不那么明显。同时呢，大家可以看它就是一款全包的一个膜，没有任何的缺口，就连摄像头的位置也是可以防护住的。另外 ，AR 膜配上可拆卸的类纸膜呢，它的清晰程度也比较高。其实贵点的东西确实是有点科技成分在里面的，但 AR 膜除了贵，它不是说没有别的缺点哈。它另外一个缺点呢，就是它真的非常的不好贴，因为它是这几款膜测评出来最薄的一款，只有0.175毫米。如果你是手机膜都贴的不太好的朋友，那 iPad 膜建议大家一定要找专业人士来帮你贴，毕竟这个价格在这里，贴不好就浪费了。那最后给大家带来的购买建议呢，就是如果你不经常用 iPad 半速写字的朋友，那你就可以直接买钢化膜。第二种呢，就是你写字写的比较频繁的人，在预算足够的情况下，你就可以买 AR 膜配上可拆卸类纸膜。那预算不够的情况下，你可以忍受反光和指纹重的朋友们，就可以选择水凝膜加上可拆卸类纸膜。好的，那么以上呢就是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下期呢，我会给大家带来 iPad 保护壳的一系列的分享，也希望大家可以一键3连，多多关注，多支持。我们下期再见哦，拜拜。